当我们的车辆车速快的时候呢，听到这种声音，新车没有，车开旧的就有，那肯定是车辆有问题了。这种故障呢，车速快的时候呢不好检查声音从哪里来，车停下来呢又没有声音，那就更难检查。今天啊，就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立马解决这种困扰。我们先来了解这种风噪声是怎么形成的。我们车速慢的时候呀，因为风的流速较小，那么当车速一快的时候呢，风速流动就大。这个时候呢，在这些钣金件的结合部以及我们的胶条老化溃缩以后，它不能完全的密封住，它就会带来这种漏风似的这种啸叫声。那么它一般出现在钣金件的结合部、钣金件内部的胶条，以及大灯和钣金件的结合部，以及保险杠上面的一些装饰件，它出现的这些缝隙而带来的响声。当知道这种高频的啸叫似的风噪声的原因以后，那么肯定在高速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办法在车外进行判断，我们改变它的物理现状，一段一段的来试，就能找到声音到底是从哪里来的。很简单，3块钱的成本就能解决。我们找这种宽的胶带纸，不一定要透明的，不透明的也可以。当我们怀疑或者是声音来自于右前门，原来没有，现在有，是不是？我们怀疑是它响，而且是风噪的话呢，看好了啊，贴上去，把它贴到两边，把形成风噪的这个狭小的间隙呢，给它密封住。我这个给大家做个示范，并不是贴的特别完全，而且呢，你要上高速公路试车呢，这么贴呢是不牢固的，我们就多贴几个地方，多贴几次，对吧？贴上胶布以后呢，产生这种狭小间隙，改变这种风速的这种物理结构呢，就破坏了。我们再上高速公路，或者是再把车开到高速去试一下，还存不存在风噪？那么通过这种排除法呢，我们很容易就能找到是哪一个部位造成的风噪，再去看是内部的胶条密封不严呢，还是因为铰链呀，还是因为事故以后校修不到位而造成的这种高频的风噪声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前保杠上面这种完全密封的零部件，盖板呀，或者是有雾灯的，你的这款没雾灯装上去的外饰板呀，重新更换过，或者是因为碰撞产生变形，很难去判断，但是声音呢就往前面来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同样的方法，把它周边的间隙给它贴起来。那么我们再把车开到高速，再看这种风噪声它还有没有。办法呢很简单，总体来说呢，聊胜于无。这种非常难判断产生高频风噪的这种问题呢，可以逐步的排查到真正的问题来自于哪里。当然，如果你的声音不是高频风噪的话呢，用这种办法呢，肯定也是不起作用的喽。